真是个青春痘一样的城市，充足的日照给城市加上了一层过薄滤镜。看上去万物光明，其实布满了伪装。你能别缠着他吗？有人想让他从这世界上消失。你到底在找啥子东西？快吧。导演，我是小来风的。我们进去之前，每人留一句遗言。走走。